今天做一个小螃蟹，我靠！哇！小螃蟹，哇塞！酱油，哎呀，醋！哇靠，这螃蟹，这小螃蟹不知道怎么想的，待会儿来点炒一下，酱油没炒着它。我靠！我靠！你这辣巴腿干啥呀？辣巴就辣巴吧。能不能放进去？你别放在外面。哎，这个可以吧？给个，靠，这个大绿贝。哎呀，哎呀呵，这大绿贝得给它打开，不打开哪能行啊？哎呀，尿，咦，好不好？这个你可以吧？像不像是个什么东西？不给你看多，看多待会儿你没有想法。哎呀，没有大米了，可怜了有点，放2个方便面吧。没办法，没有米了，你只能吃方便面呗，对不对？压下去一点。哎，想吃面条过来啊，我吃不完的，你知道吧？但是你别忘了给个小红心，戳屏幕2下，会戳不？就这样戳2下，压下去。这一锅海鲜面好了。哎呀，哎，看到带子肉，这个带子肉就是拿来烫一下吃就可以了。反正我每次我就放那一煮，就不管它了，因为你还要干活呢，你知道吗？这就是那个带子粉丝，很好吃的，这就是像个大腰子，你看，哎，这个不吃，这么大个壳就吃这点肉，不过放蒜蓉好吃，哎呀，这包头，我真的想拍它，不敢。我怕它待会儿掉了。吃面，来口葱，来口蒜，其实最舒服了。爆头最大葱，绝对的。关键还有面条，主要是没有米了，你知道吧？哎呀，整块。我最不喜欢吃的就是它，你知道吧？你不知道怎么下手，全是刺儿。你说你这家伙，哎，我都头疼你。吃你吧，它又会扎。是鲜。你说可讨厌吃它了，全是刺儿，你看。这个肉，你看，要不你们来吃吧，都是刺儿，怎么吃啊？是不是？哎，小鲍鱼，看到没有？我一拿鲍鱼，他们就说我开车，你说是不是？讨厌鬼！哎，看到没有？
这后面这东西不吃，哎，把它给摘掉，哎，这么丝滑吗？哎，哇靠！掉地上脏啊！抱着壳，还是这种面好吃，跟那个泡出来的面不一样。放锅里面放点葱姜蒜一弄，再放个螃蟹，一做出来这个面，那绝对的，什么红烧牛肉面啊，什么酸菜面，那都不行。这是那个香螺肉啊，这就跟那个，也不能说跟什么一样，说了待会儿吃不下去了。我靠，怎么回事？今天老往地上掉，没事，吹一下就可以了，对吧？这个面要塌了，得赶紧吃。你们也不来帮忙，记得给个红心啊！哎呀妈，它全身是刺，你说这个咋整？你看这屁股这边都是刺，你说你长这个样子，你说你对得起谁呀？你这人家长这些东西都是让人给吃的，你长这样子，你让别人怎么吃，对吧？我都搞不明白，你说哪一个螃蟹长得像这样子全身是刺？你长得没有人吃你，你不就没有价值了吗？对不对？你就得长得那种水光溜滑的。哎呀，靠！又扎破了。你说我吃个它，你说我容易吗？哎，这个腿肉，